行军九日思长安故园，唐·岑参。祥玉登高去，无人送酒来。遥怜故园菊，应傍战场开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勉强的想要按照习俗去登高饮酒，可惜再也没有像王侯那样的人把酒送来。怜惜远方长安故园中的菊花，此时应正寂寞地在战场旁盛开。再读一遍：行军九日思长安故园，祥玉登高去，无人送酒来。遥怜故园菊，应傍战场开。